简单的来讲的话，就是现在在中国国内流行的，极大概率的是类似 Omicron 经过自然演变得来的一些病毒株。那它这个在改造过程当中，它会有一组的候选者。这些候选者至于具体哪一个在哪一个城市，或者是他们是不是都流行在人群中被释放出来，然后又经过在人体当中的这些变异之后产生新的这种变异株，我们现在不得而知。因为中共它就是不放开这个 PCR 检测，我们现在完全没有数据。那现在呢，我们可以说的是，我们的情报已经指向了 Omicron 的毒株呢，它里面是有基于这个温和的毒株，它是有做过一些改动的，然后它改动可能是非常细小的改动，但是是很关键的改动。那么这个改动可能集中在两个方向，就是第一个是就是 spike protein 里面的这个结合 ACE2 的部分，它们改动的就是这个 receptor binding 导密受体结合域，甚至是这个受体结合域里面的一个微小的部分 receptor binding motif。那因为 Omicron 它的这个症状比较轻，实际上是因为呢，比如说我们已经有一些中和抗体呀，然后一些其他的免疫，那么多多少少都会有一定抵抗力，所以它这个抵抗力就导致了这个之前的 Omicron 跟你结合的时候，它的这个受体抓住你身体各个器官的这个钥匙，然后进入你身体内的这个能力就降低了。但是呢，它只要在这个经过用大数据它去分析去筛选，只要有足够的临床数据的话，然后它就可以找到怎么样避免你已经有的所有的这些免疫功能，就是它有的时候它只要几个小的氨基酸的突变，它就可能导致这个结果。实际上根据情报我们发现的结果，就是中共它已经找到了这个突变的线索，也就是说它只要把这个改了，那么就算再温和的 Omicron， 你只要你体内没有抵抗力了，在某些情况下，甚至连现在已有的世界上其他药厂出的那些单克隆抗体啊，它也会就是失去效果。那么在这个情况下，实际上你就等于所有的抵抗力都已经消失了，你就变成又回到当初好像经历武汉肺炎那个时候的状态，你就变成一个整个很脆弱的这个机体。它也可以同时啊加上一些其他的改变，比如说在它的这个 spike protein 的 NTD 端做一些其他的改动，也就是说集合在 spike protein 这里的话，它有很多可以做手脚的空间，这就也是我说为什么它可能出来一系列差不多的，然后它再去人群当中去实验哪一个真正的能够逃过免疫监控。那实际上根据我们的情报，我们发现就中共过去3年中一直在马不停蹄的和军科院一起合作，然后呢去研究我们怎么样能够找出那种超级无敌的那种新变体，让它突破所有已经可能存在的研发出来的这些免疫保护，然后呢去对人体重新造成一次伤害。